季先生，这本结婚证是伪造的。工作人员看向季希恒的眼神多了几分不忍和同情，而且据系统显示，林亦菲小姐在半个月前已经和一位名叫孟佑谦的先生登记结婚了。得知在一起6年的女朋友瞒着他和初恋白月光悄悄领了结婚证，季希恒并不感到意外。好的，谢谢你。说完，他把那份假结婚证收进包里，戴上墨镜转身离开。站在民政局门口，他给学长发了一条信息：学长，我跟你一起去沪市创业。那头似乎很忙，没有立即回复。季希恒把手机放进口袋，在路边随手打了一辆车，递给了司机一个地址。直到临近傍晚，他才满身疲惫地回到家。刚拿出钥匙，身后就传来叮的一声，林亦菲从电梯里走了出来，笑着问了一句：希恒，你这是去哪儿了？季希恒看着他脸上的笑容愣了愣，去了我们领证的地方。本来想补拍几张照片留念，但发现它变成了一片空地。你知道原因吗？说这话时，他双眼一眨不眨地盯着林亦菲，试图从她的脸上看到一丝心虚的情绪。可女人闻言却只是僵硬了一瞬，就恢复了往常冷静的模样。肯定是你走错了，结婚证都拿到了，照片以后有时间再拍吧。我给你带了马卡龙，是你喜欢的那家刚出的新品，一会儿你尝尝看喜不喜欢。说着，林亦菲把手里的包装袋递给了他，推开门径直朝着浴室走去。季希恒垂下头，无力地扯了扯嘴角。林亦菲，我们没有以后了。他沉默地走进书房，把假结婚证放回了保险柜。3天前拿到结婚证后，林亦菲只给他看了一眼，就匆匆锁进了保险柜。当时他还天真的以为是对他们婚姻的重视，直到昨天夜里，季希恒起床喝水，却意外听到他在阳台打电话：林亦菲，你怎么又跟孟佑谦搞到一起去了？当初你追了他整整3年，结果他前脚刚答应你，后脚就跟人私奔出国，他都快把你给玩死了。你可别告诉我你还喜欢他。林亦菲沉默了几秒，才缓缓开口说道：我跟佑谦半个月前领证了，他爸妈逼他娶一个老女人，我舍不得看他受这种委屈。季希恒僵在原地，如坠冰窖。他和电话那头的人都知道，林亦菲绝不只是舍不得这么简单，他压根就没有放下过孟222佑谦。6年的时间，他以为自己终于得偿所愿，可以和心爱之人相伴余生，可最后却发现，原来他从始至终都没有走进林亦菲的心。民政局是假的，结婚证是假的，这6年的感情也全都是假的，多么可笑，又多么可悲。既然林亦菲已经和孟佑谦结婚了，那他也没必要留在这里自取其辱。从今往后，他将奔赴没有林亦菲的未来。林亦菲放在茶几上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特意设置过的专属铃声在寂静的客厅中格外刺耳。季希恒犹豫了一瞬，还是选择走了过去。然而还没等他走到茶几旁，就被一道裹挟着水汽的身影撞开，小腿重重地磕在尖锐的桌角上，剧烈的疼痛让季希恒瞬间脸色惨白。偏偏造成这一切的罪魁祸首林亦菲对此却毫无察觉，他抓起手机就转身回了浴室。季希恒忍着疼痛，一瘸一拐地走到了沙发旁，刚坐下，浴室里就传来了女人满是紧张但却又故作镇定、温柔安抚的声音：你别害怕，躲在房间里不要出来，我现在就去找你。季希恒心底涌起一阵酸涩，在一起6年，林亦菲在他面前一向冷静理智，可直到今天看到他为了一通电话而惊慌失措的模样，他才终于明白，哪有什么天性冷淡，只不过就是因为不爱他罢了。
林亦菲神情焦躁地走出浴室，路过他时脚步未停，只丢下一句：“公司有事，不用等我。”也因此，他忽略了从前在他出门时总是会给他递外套，并叮嘱他早点回家的季希恒。这次不仅一句话都没问，甚至都没抬头看他一眼。季希恒独自在沙发上枯坐了很久，直到腿上的疼痛缓缓消散，他才站起身回了卧室，开始整理自己的东西。买来许久，但林亦菲从未用过的情侣水杯，他亲手制作，但还没有送出去的情侣对戒，为了他们的婚礼，季希恒亲手编制的同心结，一笔一画写的白喜图，如今全都被他毫不犹豫地扔进了垃圾袋。整整2个小时，房间被清空了一半。季希恒刚松了一口气，手机就突然响了起来，学长的声音满是激动：“希恒，我现在在国外出差，刚睡醒就看到这个好消息，欢迎你加入我们。1个星期后我回国，到时候接你一起去沪海。但是你不是说要跟女朋友准备结婚了吗？他能同意你去沪海吗？”听到这话，季希恒沉默了一瞬。尽管他跟林亦菲在一起6年，但因为林亦菲不喜欢张扬，所以鲜少有人知道他们的恋情。直到3天前学长来询问他要不要加入他在沪市新开的工作室，季希恒才把自己要结婚的消息告知了他。可没成想，这才短短几天就打脸了。他语气平静地说道：“没关系，婚礼取消了。”回到家的林亦菲刚推开卧室门，听到的就是这一句话，她的眼底顿时划过一抹慌乱。什么婚礼取消了？季希恒被身后突然出现的声音吓了一跳。他平复好自己的心情，随便找了一个借口，一个朋友临时出了点事情，所以把婚礼取消了。林亦菲也没有怀疑，前些天过生日时，你不是说想拍情侣写真吗？今天摄影师给我打电话了，让我们明天过去拍。季希恒下意识就想拒绝，然而还没等他开口，林亦菲目光一转，看到空荡荡的桌面，不解地皱起眉头：“希恒，你刚才是不是在整理房间？怎么感觉少了很多东西？”季希恒神情自然地点头：“反正都用不到了，留在家里也只是占地方。”不知为何，林亦菲闻言心里却泛起一丝异样的感觉，看着林亦菲的目光久久停留在桌面上，季希恒咽下了嘴边拒绝的话。他只想安安静静地离开，不想在这时候节外生枝。于是他淡声说道：“早点休息吧，明天不是还要去拍照片吗？”见季希恒脸上并无异色，林亦菲也没有再多想，两人各怀心事，相背而眠。第二天出门时，季希恒沉默地拖着垃圾袋，准备丢到楼下的垃圾桶。林亦菲主动接了过去，有些诧异地问了一句：“怎么这么重？都是些什么东西呀？”说着，他一只手去拨弄袋子口，似乎是想要打开看看。季希恒下意识抬手按住了林亦菲的手臂，都是一些没用的东西。恰巧这时电梯也到了，经过这一打岔，林亦菲也没了兴趣，看着女人毫不犹豫地把袋子扔进垃圾桶，季希恒只觉得整个人都轻松了许多。到达影楼后，工作人员带着他们去挑选拍摄穿的衣服，看着面前各式各样的婚纱，季希恒正想要询问有没有其他衣服，林亦菲却突然停在一套西装前：“希恒，穿这件吧，你之前不是说喜欢这种风格吗？”季希恒看着那套西装微微一怔，半个月前他曾经给林亦菲分享过一套类似的西装，若是在他发现孟佑谦的存在之前，知道林亦菲记得他的喜好，他一定会感动得无以复加，而如今却毫无波澜。但他也懒得再选其他，索性就顺了他的意。几分钟后，
工作人员一边给季希恒整理发型，一边笑着夸赞：“季先生，您和您女朋友一定很恩爱吧？她选的这件西装真的很适合您，一会儿拍出来的效果一定很完美。”话音未落，另一个工作人员小心翼翼地走了进来。林小姐说：“公司有急事，今天先给您拍一套个人写真，等过几天再来补情侣写真。”工作人员脸上的笑容有些勉强，甚至还特意停在几步之外。他害怕男人情绪突然失控，波及到自己。毕竟类似的情况曾经在影楼里也不是没有发生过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季希恒只是点了点头，平静地接受了这一切。拍完照后，他独自打车回了家，还没进门就听到客厅传来男人爽朗的笑声：“亦菲姐，没想到过了这么多年，我还能吃到你亲手做的饭。”餐桌前，林亦菲动作自然地把手里刚包好的虾肉放到对面男人的碗里，正要开口说些什么，一扭头就看到了站在门口的季希恒。他正愣了几秒，才想起来跟他介绍：“希恒，这是孟有谦，他最近遇到一点事，所以来我们家里借住几天。”坐在他对面的孟有谦微不可察地打量了他一眼，勾起嘴角笑着开口：“你就是亦菲姐的男朋友吧？我听她提起过你，这段时间要麻烦你们了。对了，亦菲姐做了我爱吃的盐焗虾，你也坐下跟我们一起吃点吧。”说着，他站起身让出对面的位置，坐到了林亦菲的身旁，俨然一副男主人的作态。季希恒原本以为只是林亦菲的一厢情愿，现在看来两人是半斤八两。“你们吃吧，我累了，先回卧室休息了。”说完，他转身朝着卧室走去。然而看到门后的景象时，整个人顿时僵在原地。一张巨大的结婚照悬挂在墙壁上，身穿抹胸婚纱的林亦菲紧紧贴在孟有谦的身前，两人鼻尖相触，深情对望，宛如一对相爱多年的情侣。这时，林亦菲从客厅追了过来：“希恒，你去客卧休息吧，有谦的身体不好，这间卧室正好朝阳，所以我就做主让他住在这间房间里了。”话说到一半，他看到了墙上的结婚照，正愣了一瞬，才继续开口：“这张照片只是为了应付他家里人的逼婚才去拍的，领结婚证是帮忙，拍婚纱照是应付。”对上季希恒冷淡的眼神，林亦菲心底莫名涌起一阵慌乱，下意识想要去抓他的手臂：“希恒，你别多想，我只是想……”下一秒，季希恒躲过他的触碰：“你别碰我。”这是在一起6年，季希恒第一次对他展现出这样抗拒的姿态。林亦菲心脏猛地一滞，她正想要开口解释，孟有谦却突然闯了进来，带着哭腔委屈地说道：“季先生，你别跟亦菲姐吵架，是我不好，我不该搬进来麻烦你们的，我这就走。”林亦菲见状立马拦住了他：“跟你没有关系。”闻言，孟有谦的眼泪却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滚了下来：“亦菲姐，你已经帮了我很多了，我不能再让你因为我惹季先生不高兴了。或许那些本就是我命中注定该承受的，是老天在惩罚我以前任性做错了事，我认命了。”他哭红的双眼和眷恋的眼神狠狠刺痛了林亦菲的心，他柔声安抚道：“你放心，有我在，没人能逼你结婚。希恒他不会因为这生气的，你哪儿都不用去，安心住在这里就好。”目睹眼前这一幕，季希恒嘴角微微一扯：“确实，我有什么可生气的？毕竟往后这便是你的家了。”撂下这话，他转身离开了卧室。孟有谦委屈的轻声呜咽：“季先生是不是还在生气？”然而这次林亦菲并未在安慰他，他心中因那句话掀起了惊涛骇浪。
毫不犹豫地追出去，拽住了季希恒的手腕。你刚才那话是啥意思？什么叫这是他的家了？佑谦被家里逼婚，还被一个陌生女人纠缠，我只是想帮帮他而已。你也是个男人，难道就不能体谅体谅他？非得在这种时候吃醋闹脾气吗？话音刚落，卧室里突然传来玻璃破碎的声响，林亦菲脸色骤变，猛地甩开他，转身冲了进去。佑谦，你这是干啥？女人的声音里满是惊慌失措。孟佑谦跪坐在地上，手腕上蜿蜒着一道血痕，整个人哭得满脸是泪。你别管我了，反正这世上也没人在乎我。如果我死了能让季先生不再生气，那我也就心满意足了。林亦菲抢过他手里的碎玻璃，一手用力按住他的伤口，转过头冲着季希恒怒吼：季希恒，看到佑谦这样，你满意了吗？你心里难道就不会愧疚自责吗？怪不得他们都说你是白眼狼，连自己的亲生父亲死了都没哭一声。你这种冷血自私的人，又怎么可能会在乎别人的死活？这话宛如一记重锤，狠狠砸在了季希恒的心上，震得他手脚发麻，浑身冰凉。他对于童年最深的记忆就是酗酒的父亲和被打折的棍棒，所以当父亲意外离世的时候，季希恒没有掉一滴眼泪。亲戚们都说他就是个白眼狼，这件事成了他扎在心底最深处的一根刺，每一次触碰都会被扎得鲜血淋漓。后来林亦菲得知这件事后，安慰开导了他许久，才终于让他放下了心结。可如今也是他将这根刺再次扎进他的心里，季希恒心底对林亦菲最后的一丝爱意也缓缓消散。林亦菲，我从始至终都没有说过不让他住进来，我也没跟你闹脾气，避开你也只是因为我对海鲜严重过敏。林亦菲这才注意到季希恒被自己触碰过的手腕上起了一大片红疹，对上季希恒泛红的双眼，想起自己刚刚说的那番话，他的心底划过一抹愧疚。希恒，孟佑谦见状又咬着牙挣扎起来：亦菲姐，你别拦我了，就让我去死吧！拉扯间，手腕的伤口又开始涌出鲜血。林亦菲再也顾不上安慰季希恒，用力扶起孟佑谦，就匆匆朝外走去。我不会让你出事的，我现在就带你去医院。季希恒静静地站在原地，直到两人的背影消失，卧室的地面上一片狼藉。季希恒吃完药后，就把自己的东西搬去了客卧。路过地上那堆碎玻璃时，他停下脚步，弯腰捡起了一张照片。这是他跟林亦菲之间唯一一张，也是最后一张合照。上次收拾东西时，他还没想好该怎么处理，没想到孟佑谦主动帮他做了选择。季希恒勾了勾唇，把照片撕成了碎片，随手丢进垃圾桶。当晚，林亦菲没有回来。第二天早上5点，季希恒被厨房传来的声音吵醒。林亦菲看到睡眼惺忪的他时，眼底顿时划过一抹愧色：是不是吵醒你了？佑谦昨晚没怎么吃饭，我给他做点海鲜粥拿过去，你也趁热喝一碗吧。季希恒沉默地看着砂锅里翻滚的米粥，哪怕孟佑谦离开多年，但林亦菲却依旧清楚地记得他所有的喜好和忌口。而他跟林亦菲朝夕相处了6年，就在昨天，他还提及过自己海鲜过敏，可他却压根就没放在心上，甚至就连他会做饭这件事，季希恒都是昨晚才刚刚知道。爱和不爱，有时候其实一眼就能看清。季希恒淡声道：我没胃口，不用给我留了。说完，他就准备回卧室继续睡觉。可林亦菲却突然开口说道：希恒，昨晚我看到佑谦受伤有些着急，一时口不择言说错了话，
你千万别往心里去。季希恒神色平静地点了点头。当时情况紧急，我能理解你。林亦菲没想到他会这么大度，看着他低垂的眉眼，心里陡然生出了几分愧疚。我们很长时间都没去约会了，等处理完右迁的事情，我陪你去旅游，好好放松放松。季希恒随口应了一声，反正几天以后他就要离开了，答应或拒绝也都没什么区别。3天后，他和朋友逛完街回到家，却意外发现林亦菲和孟佑谦也回来了。两人亲昵地凑在沙发上，正在翻看一本相册。看到他，孟佑谦眼睛一亮：“季先生，你回来了。我和亦菲姐正在看老照片，以前朋友就总说我们2个有夫妻相，我以为是他们开玩笑的。可前几天我们去拍婚纱照的时候，那个摄影师也是这样说的。你来看看，我们真的有夫妻相吗？”话音落下，四周的空气都仿佛停滞了一瞬。孟佑谦的话里是不加掩饰的挑衅，而季希恒却毫不在意地点了点头。我觉得他们说的挺对的，你们2个的确。话说到一半，林亦菲突然开口打断他：“今晚有个同学聚会，希恒，你跟我们一起去参加吧。”季希恒心底划过一抹讥讽，想必是林亦菲以为他生气了，所以才用带他去聚会来弥补。一路上车里异常安静，3个人都各怀心事。到达酒店后，孟佑谦走在林亦菲的身侧，自然而然地谈论起他们上学时的往事。聊到兴起时，甚至还主动牵住了他的手。季希恒自始至终都未曾开口，只是默默地跟在他们后面。刚踏入门内，众人便纷纷围拢过来：“你们俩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没想到兜兜转转这么多年，最终你们俩还是走到一起了啊！”孟佑谦也没有多做解释，只是脸红着看着他笑。这时有人注意到了门口的季希恒，这位先生是……林亦菲身体一僵，似乎这才想起季希恒还在。他张了张嘴，刚想说些什么，就听到季希恒语气平和地说：“我是他们的朋友。”话音刚落，林亦菲神色复杂地看了他一眼，但因为身旁的孟佑谦，他最终还是没再多说什么。其他人虽然觉得有些奇怪，但也没多问，招呼着他一起坐下。多年未见的好友相聚，恨不得把天南地北的事都聊个遍。林亦菲一边和朋友闲聊，一边贴心地给孟佑谦夹菜，甚至还不忘帮他挑出不爱吃的香菜。而季希恒则坐在一旁安静地扮演着朋友这一角色。聚会进行到一半时，他去了一趟卫生间，等再回到包间门口时，却听到里面传来一道声音：“林亦菲，你老实说，佑谦出国的这些年，你有没有喜欢过别的男人？”包间里一片寂静，所有人都在等待林亦菲的回答。而坐在他身边的孟佑谦却主动开口替他解围：“好了，别再问了。我出国这么多年，亦菲喜欢过别的人也是正常的。”嘴上虽是这么说，但他的眼中已满是泪光，脸上的笑容也有些勉强。林亦菲看到他这副模样，心里一痛，无奈地低声哄道：“没有，我没有喜欢过别的男人。”孟佑谦终于破涕为笑，笑着把他搂进了怀里。其他人见状，瞬间开始起哄和尖叫。季希恒也不想进去打扰他们的兴致，索性自己打车回了家。几个小时后，林亦菲抱着醉醺醺的孟佑谦回来了。她小心翼翼地把扶着的男人放在了床上，男人抬起手臂，用力地揽住了她的腰肢：“亦菲姐，你别走。如果当初我没有任性地出国离开，那我们之间是不是就不会有季希恒了？现在跟你领结婚证的是我们就是真正的夫妻，不是吗？你不要丢下我好不好？”听到这话，林亦菲想要起身的动作一顿，
孟又谦也顺势直接吻了上来。季希恒一推开卧室门，看到的就是这一幅暧昧的场景。他怔愣了一瞬，转身退出了房间。任何人看到自己的女朋友和另一个男人接吻，恐怕都不会好受。但或许是因为心里早有准备，他也没觉得有多难以接受。看着季希恒的背影，林亦菲的心里涌起前所未有的慌乱。他一把推开孟又谦，追了上去。希恒，你听我解释，我都明白。孟又谦喝醉了，你快去照顾他吧。我不会闹脾气的。对上他真诚的眼神，林亦菲的心底突然涌起一股难以言喻的恐慌，好像有什么东西正在失去控制。他声音艰涩地问道：你为什么一点都不生气？你在同学聚会上说跟我只是朋友，看到又谦亲我也没有任何反应，甚至你还说让我去照顾他。希恒，我是你的女朋友，你为什么要把我推给别人？季希恒沉默了几秒钟，就在他想把一切全都摊开来说清楚的时候，卧室里突然传来了孟又谦的尖叫声。林亦菲瞬间变了脸色，毫不犹豫地推门进去。缩在床上的孟又谦光着脚跑下来，跌跌撞撞地跑过来，一把抱住了她。那个变态又来找我了，亦菲姐，我好害怕，你别丢下我自己一个人，不要离开我好不好？话音未落，林亦菲连忙扶着他朝床上走去，声音温柔：别怕，有我在，没有人能伤害你，我永远都不会丢下你的。孟又谦伏在林亦菲的肩膀上，看向季希恒的眼神中满是挑衅，丝毫不见刚刚醉酒的模样。所以，林亦菲，这就是答案，从来都不是我把你推给别人，而是你主动选择了孟又谦。一次又一次，林亦菲陪了孟又谦一整晚，季希恒也没在意。学长那边提前结束了工作，大概后天就能回国来找他了。得知这个消息的他心情都轻松了几分。第二天一早，季希恒吃早饭时，发现林亦菲把手机落在了餐桌上，看着那满屏的工作信息，思忖片刻，他还是走到主卧门口。只是没等他抬起手，孟又谦就推开了门。季先生，昨晚亦菲姐照顾了我一整夜，现在还没睡醒呢，你还是先不要打扰她了。说着，他扯了扯自己的衣领，露出了脖颈上的点点红痕。季希恒神色平静地把手机塞到他的手里。好，那你记得把手机给他。说完，他转身就要离开，却被孟又谦一把拉住。你的脸皮怎么这么厚呢？亦菲根本就不爱你，实话告诉你，我们不止拍了婚纱照，就连结婚证都已经领过了。我现在才是她真正意义上的丈夫，你还不赶紧滚出我们家！话落，屋内传来一声响动，孟又谦突然又变了脸，惊恐地哀求起来：季先生，我马上就搬走，你不要生气。接着，他的后背重重地砸在门板上，又无力地滑落在地上。下一秒，林亦菲冲了出来，看着孟又谦吃痛的神情，眼中顿时染上了熊熊怒火。季希恒，你在干什么？是你自己答应让我去照顾他，我还以为你真的这么大度，结果你在背地里耍这种上不了台面的手段。季希恒冷下脸，我没打他，也没逼他离开，不信你可以自己查监控。闻言，孟又谦眸光一闪，连忙开口：亦菲姐，别怪季先生，是我自己不小心摔的。虽如此说，可搭配上他那脆弱的神情，反倒似在委曲求全。林亦菲眼中瞬间闪过一抹心疼，小心翼翼地将他拥入怀中。好了，你不用替他遮掩，季希恒，虽你是我的男友，但若你再敢伤害又谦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撂下这话，他扶着孟又谦转身径直离去。
季希恒深吸一口气，压制住心中的怒火。无论他说什么，林亦菲都不会信，那他也没必要再费心辩驳。季希恒整理好心情，出门和好友游玩一天，直到傍晚才打车回家。站在家门口，刚从包里掏出钥匙，余光突然瞥到一个黑影，他浑身汗毛杂起，转身就想逃跑，可下一秒后背却被狠狠打了一闷棍。感受到贴在脖颈上的匕首，季希恒不敢再动，竭力克制住内心的恐惧。我包里有钱，你想要的话都可以拿走，只要你不伤害我。然而女人只是摸出她的手机，打出去一个视频电话，电话响了好几声，即将挂断时才被人接起。林亦菲，马上把孟佑谦带回来，15分钟后如果我看不到他，你就别想再见到你男朋友了。看到季希恒脖颈处的匕首，林亦菲瞬间慌了神。你别伤害他，你在哪？我马上就来找你。佑谦，陈新月绑架了希恒，你让他不要伤害他。镜头晃动，孟佑谦的脸出现在屏幕。陈新月，女人直勾勾地盯着他，是我，佑谦，你明明说过会娶我的，我为了你抛弃了一切，你不能丢下我。他越说情绪越激动，匕首在季希恒的脖颈上留下一道血痕，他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。看到这一幕的林亦菲心脏猛地一滞，你不要碰他。希恒，你别怕，我这就去救你。看着林亦菲紧张的神色，季希恒忍不住红了眼眶，他咬紧牙根压抑住自己的情绪，然而下一瞬，孟佑谦的话却让他僵在原地。亦菲姐，你别着急，他根本就不是陈新月。季先生，我和亦菲姐之间真的没什么，你没必要演这么一出戏来试探他的心意。这话一出，林亦菲蹙起了眉头，脸上多了一抹迟疑。季希恒的心脏顿时沉入了谷底。我没有演戏，林亦菲，你相信我一次就一次，生死关头。他顾不得抵在脖子上的匕首，卑微地哀求着林亦菲。另一边，孟佑谦却满脸无奈地叹了口气，你别再逼亦菲姐了，是不是只要我主动离开，你就不会再做这些事了？最后，林亦菲彻底冷下了脸。季希恒，我没空陪你玩这些把戏，就算你今天真的被绑架了，我也不会让佑谦走。撂下这话，他毫不犹豫地挂断了电话。季希恒茫然地看着屏幕，如坠冰窖，浑身冰凉。而后转来陈新月满是愤怒的声音，要怪也只能怪你是林亦菲的男朋友，下辈子记得擦亮眼睛，别再找他了。等季希恒再睁开眼，已经躺在了医院的病床上，林亦菲守在床边，紧张地看着他。希恒，你醒了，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季希恒现在大脑一片混乱，但他却也没忘记林亦菲相信孟佑谦，毫不留情地将他置于危险之中。如果不是邻居出现救了他，那么现在他恐怕早就没命了。对不起，是我错了，我不该不相信你的，你别生气了好不好？我没见过陈新月，不知道那个人竟然真的是他。季希恒抽回自己的手，面无表情地打断了他。孟佑谦也不认识陈新月吗？林亦菲浑身一僵，声音艰涩地解释，光线太暗，佑谦他只是没认出来而已。他知道那人真的是陈新月时，自责地哭了很长时间。反正现在陈新月已经被抓起来了，你就别再怪他了好不好？希恒，我知道你最善良了。他差点连命都丢了，孟佑谦只是掉了几滴眼泪，林亦菲就来让他原谅他。这时，有个护士突然闯了进来，林小姐，乔小姐醒了，她哭着说要见你。这一次，林亦菲没有选择第一时间离开，
而是执拗地望着他。季希恒扯了扯嘴角：“你去吧，我累了，想休息休息。”说完，他背过身去，闭上了眼。林亦菲以为他答应原谅孟有谦了，贴心地替他盖好了被子。我去看看他，一会儿就回来陪你。撂下这话，他转身跟着护士匆匆离去。几分钟后，季希恒独自办理完出院手续，在路边随手打了一辆车。路上，他收到了孟有谦发来的照片，林亦菲半跪在地上，握着他的脚腕，认真地给他穿鞋。看着屏幕上方正在输入的字样，季希恒随手把他拉进了黑名单。回到家，他径直走进了书房，取出保险柜里的假结婚证，毫不犹豫地撕碎扔进垃圾桶。接着他提起行李直奔机场。从此，他的未来将不再有林亦菲的存在。另一边病房里，看着窗外渐沉的天色，林亦菲莫名有些不安。孟有谦察觉到她的异样，眼神一暗，红着眼，故作委屈地开口：“亦菲姐，你今晚能不能留下来陪我？我好害怕，你不要丢下我一个人好不好？”说着，她呜咽着哭了起来，一副可怜兮兮的模样。看着哭到满脸泪水的孟有谦，林亦菲下意识的就想答应他，可话到嘴边，脑海中却突然闪过季希恒苍白的脸和被绑架时隐忍泛红的双眼。不知怎么，他的心脏好像被针扎了一下，泛起密密麻麻的疼痛。他蹙着眉头拒绝了孟有谦的要求。陈新月已被拘捕，无需再忧虑他来寻你。希恒此次受惊，我得回去陪伴。此刻时辰已晚，你该早点歇息，我明日再来探望。闻此言，孟有谦止住哭声，一把抓住他的手臂，望着女子困惑的眼神。他挤出一丝僵笑：“我跟你同去，季先生被绑架，我也有份，我想亲自向他道歉。”孟有谦虽不解他态度突变，却深知不能让他与季希恒独处。林亦菲也没细想，直接答应下来。不知何故，自刚才起，他心头便萦绕着莫名的心悸，只想立刻见到季希恒。他匆匆忙忙地往走廊那头的病房走去，还没走到门口，他便笑着开口：“希恒，我回来了，你今晚想吃啥？我一会儿就去买。”当看清空荡的房间时，林亦菲的笑容瞬间凝滞。希恒，季希恒。他难以置信地冲进病房，焦急地呼唤着季希恒的名字。隔壁病房的小护士很快被吸引过来：“季先生下午就出院了，麻烦您注意音量，别影响其他病人休息。”听到这话，孟有谦心中暗自窃喜，嘴上却委屈的示弱：“季先生肯定还在生我的气，亦菲姐，我真的不是故意认错人的。”若在从前，林亦菲听到这话，定会毫不犹豫地安慰他，甚至还会帮着他指责季希恒心胸狭窄。然而此次他却一声不吭地冷着脸朝门外走去。对，希恒肯定是在生气，毕竟他刚受那么大惊吓，自己却没好好陪他。这次敌却是他不对，他得给希恒好好道歉，向他解释清楚最近的事。被丢在原地的孟有谦愣怔片刻，手足无措地追上去拉住他：“亦菲姐，你要去哪儿？季先生现在肯定想独自静一静，你还是别去打扰他了。明天我再陪你回去。”话音未落，林亦菲便甩开他的手：“我现在要去找希恒，别再给我添乱了。对了，等你出院后就搬回家吧，还有尽快找个时间去把离婚证给办了。”撂下这话，他顾不得其他，飞奔下楼，打车直奔家里。一路上，林亦菲疯狂地拨打着季希恒的号码，然而传来的却全都是对方已关机的机械电子音。此时他心底还存着一丝侥幸，或许季希恒只是手机没电了，才接不到电话。只要他回到家，
就一定能见到心心念念的爱人。林亦菲不断地催促司机开得再快一些，然而当他推开房门，看到眼前空旷又陌生的客厅时，整个人顿时僵在原地。沙发上原本有季希恒的抱枕和小毯子，桌子上是他常用的陶瓷水杯，还有展示柜上他珍藏的那些玩偶。所有关于季希恒的东西全都消失了。他跌跌撞撞地扑到橱柜前，颤抖着手打开柜门。柜子里原本装着季希恒为他们的婚礼准备的东西，他亲手编织的同心结，亲手书写的白喜图，每一样都代表着他对婚礼的重视。然而此时，这一切都不见了。林亦菲不死心地找遍家里所有角落，他自欺欺人地想着，或许季希恒只是把他们放到了别处，可越找他的心越慌乱。短短几天，家里所有季希恒生活过的痕迹都被抹去，取而代之的却是随处可见的孟有谦的物品。尤其是当他推开主卧的门，看到床头那幅巨大的婚纱照时，他只觉得自己几乎要喘不上气。不该是这样，这明明是他和季希恒的家。这一刻，林亦菲终于明白了季希恒看到这幅婚纱照时到底是什么感觉。可现在一切都晚了，季希恒走了，他不要他了。林亦菲不管不顾地冲过去，把婚纱照摘下来摔在地上，一拳一拳地砸向照片中依偎在另一个男人怀里的自己。哪怕双手被划得鲜血淋漓，他也未曾停下，仿佛这样做就能掩盖自己曾经犯下的愚蠢错误。直到婚纱照被砸得稀碎，再也看不出原本模样，林亦菲才终于停下手。她看着满地狼藉，颓然地朝客厅走去。路过垃圾桶时，她的脚步一顿，林亦菲颤抖着手捡起几张红色的碎片。待看清上面结婚证3个大字时，他的大脑嗡的一声，顿时一片空白。季希恒他知道结婚证是假的了。林亦菲的呼吸愈发急促，他怎么知道这些的？电光火石间，他回想起那天在门口季希恒询问民政局的事，原来从那时起他就已经知道真相了。越来越多的细节从林亦菲脑海中浮现。那通取消婚礼的电话，越来越冷静的态度，主动把他推向孟有谦。林亦菲满脸绝望地跪倒在地。所以1周前他就已经计划着离开自己，而他却一无所知，错过了最后挽回他的机会。可他也只是想帮帮孟有谦而已，他从始至终都没想过和季希恒分开，他怎么就能这么狠心又决绝地离开他呢？最起码也该给他一个解释清楚的机会。林亦菲毫无办法，只能一遍又一遍地按下那个号码，哪怕屏幕上已血迹斑斑，但他仍不肯放弃，麻木地握着手机。呼海机场，季希恒刚一落地，就瞥见手机上那密密麻麻的未接来电，这才猛然想起自己竟忘了把林亦菲屏蔽。可他实在想不明白，林亦菲此时不该乖乖陪在他那心上人身边，怎么突然跑来搅局？正发愣间，电话铃声又急促响起，他手指一抖，接通了。下一瞬，林亦菲带着几分哽咽的声音瞬间传入他耳中：希恒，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我去寻你，咱们好好聊聊。话音未落，季希恒便不自觉地皱起了眉头。林亦菲，没什么可聊的，自你选了孟有谦那一刻，咱俩就彻底没戏了，往后你也别再联系我了，给彼此留点面子。林亦菲听到他说完结束2字，心里紧绷了一下午的那根弦瞬间崩断。他红着眼怒吼：季希恒，咱俩在一起6年，难道你对我就真没一点信任，连解释的机会都不给我？季希恒被他理直气壮的质问气得笑了。解释？你想跟我解释啥？跟孟有谦领了结婚证，还拿假的来诓我？
林亦菲，你哪来的脸要我信任你？林亦菲脸色愈发难看，直到她最后一句话落下，她整张脸都涨成了猪肝色。西恒，我做那些只是为了帮他。我始终爱的都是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呗，咱俩马上就要结婚了，你别在这节骨眼上放弃啊！季西恒不想再跟他纠缠，干脆直接把话说透。林亦菲，我不在乎你现在爱谁，也不管你想帮谁，我只知道我不爱你了，也不可能娶你，你以后别再来烦我。说罢，他不顾林亦菲卑微的哀求，直接挂断电话，把他拉进了黑名单。站在他身旁的周逸川见状，满意的给他竖了个大拇指，够果断。对付渣女就该这样。对了，西恒，我一会儿得先回公司，江之遥来接你去我家，有啥需要就跟他说。听到熟悉的名字，季西恒脸色大变，警惕地看向他。江之遥，学长，你怎么又和他搅在一块儿了？周逸川并未察觉他的异样，神色自然地开口解释，我之前一直在国外念书，这不是刚在沪海开了工作室，江之遥在这边发展的挺好，免费资源当然得用啊。季西恒眉头紧锁，满脸紧张，学长，你千万别再被他骗了，他根本配不上你。当年他，季西恒脸上闪过一丝羞恼，咬了咬牙才继续说，他以前给我表白过，我怕影响你考试心情，就想等考完再告诉你。后来听说你们分开了，我也就没再提，他不是什么好人，你别跟他在一起。周逸川如遭雷击般僵在原地，难以置信地瞪大了双眼。什么？江之遥当年喜欢的人是你？他不知想到了什么，神色突然有些不自然。其实江之遥不是渣女，她人还挺不错的，你可能有点误会她了。季西恒这下算是明白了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是啥意思，他恨铁不成钢地打断他。周逸川，你清醒清醒，刚刚你还劝我远离渣男，现在怎么自己就犯糊涂了呢？你值得更好的女人，没必要在她身上浪费时间和感情。周逸川有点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，西恒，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江之遥是我姐呢？有血缘的那种。话音刚落，一道低沉的声音在他身后响起，季西恒，好久不见。几年不见，江之遥长相愈发俊朗，性格也更沉稳。季西恒怀里抱着一大束郁金香，坐在副驾驶上，尴尬地望着窗外。5分钟前，他才终于知晓两人的真实关系。江之遥和周逸川是龙凤胎，他们父母早年离异，各自带着兄妹又重组了家庭，虽他们俩没生活在一起，但也一直保持联系。后来还考上了同一所大学，只是因家庭关系复杂，所以没多少人知晓他们的真实关系，这才导致季西恒误以为他们是情侣。得知真相时，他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要是他在给人表白时被人不分青红皂白骂一顿，还拉黑拒绝解释，他恐怕都要恨死那人了。偏偏周逸川还毫无察觉地把他丢给江之遥，扭头就走了。季西恒茫然地望着窗外一闪而过的路灯，脖子咋受伤了？江之遥的声音打断了他的胡思乱想。季西恒微微一怔，下意识摸了摸颈侧已结痂的伤口，含糊地解释道：“不小心划的。”他并不想提及被绑架的事，江之遥也很识趣，确认他看过医生后就没再多问。季西恒也暗暗松了口气。抵达周逸川的住所后，江之遥动作自然地蹲下身，给他拿出拖鞋。崭新的蓝色棉麻拖鞋被摆在了他的脚边，刚买的，你先凑合着穿，要是不喜欢，我再给你买新的。季西恒红着脸道完谢，才换上了拖鞋。
江之遥给他倒了杯热水，又带他熟悉了一遍房子，或许是看出他的局促。女人眼底闪过一抹落寞，她主动开口说道：“时间不早了，你今晚早点休息吧，缺啥东西明天我再陪你去买。”看着江之遥的背影，季希恒鼓起勇气叫住了他：“江之遥。”季希恒轻启朱唇，神情严肃地开口：“抱歉，当年是我错怪了你，还毫无缘由地对你一顿痛斥。”他话语渐低，脸颊似火烧般滚烫，可下一秒，江之遥的话语却瞬间让他的大脑一片空白。既然你现在明白那只是场误会，那能否给我一个追求你的机会呢？